一刀，又一刀，上一刀，下。莽夫采花，所谓莽夫，一般指有高大身躯、处事可爱、常会做出令人意想不到之事的憨憨男孩。莽夫倒水，我估计不够，一个人一壶总会需要。可以，差点。啊！太烫！你这都太烫了，你这都太烫了。莽夫洗脚，都到了。再来，再来！你疯了吧你！不行，真的不行。再来一点点。不，你试一下。哇，一下就红了，他这个忍住了，忍住了，可以了，只要忍过前五秒就没问题。莽夫烤串啊，一会儿你牛油烤焦点啊。好嘞，再焦一点，再焦一点，小心把签子烤断了。我觉得那个牛油，那牛油是不是很不狠？我看那个好黑，不是要焦一点吗？没关系，没关系，朋友们，不是要焦一点的吗？不是焦一点，是焦了。焦了。莽夫吃腰子，腰子到底吃的是啥呢？鹏鹏，咱们师傅给你，哎，尝一口，真的好吃，真好吃，哇！怎么？你可以吐，没事。哇塞，他用的方法是用自己手上的去蘸，你好特别啊！啊？为什么？你不是我这个是不是腮腺、哎、什么腺没有去干净啊？走，你去吐去吧。那个垃圾桶在那。管啊！莽夫做木工。哎呀，这进不去了，歪了，歪了！哎呀，莽夫跳舞。鹏鹏加油！鹏鹏靠你了，鹏鹏啊！鹏鹏也帅，欢迎鹏鹏胆儿大。鹏鹏跳起来！这孩子疯了 ！Come on， 舞台！我疯了！